兄弟们啊，15元自助火锅你们见过没有？15元，太恐怖了！进去尝尝，这个价位确实挺恐怖了。有这么多种锅底儿，2个小时。我要番茄锅吧，丽丽要番茄的。我这还有那午餐肉啊，这有小菜啊，花生米啊，金针菇。哇，这还有糖蒜啊，海带丝儿。我这还有小零食啊，这么牛逼！水饺免费，15块钱一杯啊！它怎么？它是那个有锅底小料费是8毛钱啊？那个我是点那个在团购上买嘛，15块8啊，8毛钱的锅底小料费。这鸡蛋挺好，兄弟们，各种丸子。哦，蟹棒还有这个紫薯球啊，东西是很多的啊，兄弟们看，很多菜。大家顶上写什么旺铺书队，现在除了我和丽丽，基本上就1桌人啊，兄弟们，这么便宜都没人吃吗？这个外洛杉矶口音，太卷了。酸菜，你看粉木耳爱吃，多来点海带。这都是泡的各种粉了啊，还有藕，全是粉啊，有细的呀，有宽的呀，各种东西做的啊。这种看看我还是比较爱吃的。这个应该是素的毛肚啊，这一看就是拿魔芋做的毛肚。这豆皮儿整的扣啊，鸭血，太爽了。还有冬瓜什么的，这是菌类啊。这里一种下火锅经常有的蘑菇也有，这还有菜花，哦，紫薯面啊，这还有这种的面啊，鸡蛋面，这是火锅面，各种菜啊，什么油麦菜呀、这茼蒿啊，啥都有。是不是兄弟们？这还香菜。其实我火锅还是比较爱吃生菜的啊，这啥菜都有，反正是啊，这菠菜什么的哈，大白菜。兄弟们，我先拿这么多啊，反正啥都拿了点啊。鸡蛋一会儿可以多吃点啊。它这午餐肉我也准备涮着吃啊，虽然直接吃也可以。你看丽丽拿的，这摆那么整齐，那是什么操作的？摆的都是番茄锅底儿。我的经典调料，我不管吃烤肉还是火锅都吃这个料，不吃这个料是真难受啊，兄弟们。哎，我这个金针菇可以啊，兄弟们啊，这么老多，这个可以给丽多拿点啊。丽丽爱吃这个香辣金针菇啊，她老吃那个金大洲这个老满，这回自助随便吃了。兄弟们，我来之前我真没想到15块钱能那么好啊，兄弟们，这么老多东西。哎呦我去，是不是兄弟们太逼了，真合适。你说这15块钱都没人吃，使劲下。这个魔芋的这个肚我拿了挺多啊。这海带丝儿也不错，海带丝儿和这个花生我拿点吧。小菜啊，这俩是经典的双拼菜，知道吧，兄弟们？挺好吃。木耳，火锅里面木耳真可脆了。看丽丽整什么玩意儿？金针菇就吃吧。哇，真爽！这个是素的魔芋肚啊。它跟毛肚确实吃起来有点像，那个上面那个小凸起啥的，但是能吃出来还是不是肚。它这个油条是那种小球状的油条啊。其实火锅里面涮这个油条蘸料是挺好的，因为它吸这个麻酱，知道吧？而且这油条这玩意儿口感也不错的。这都15块钱一位的，都没人来吃吗？挺奇怪啊。反正它这个火锅是值钱的啥呀？这个鸡蛋，知道吧？你要是能吃10来个碗，你就10来个就基本上再吃点别的能回本了。这个千万不要放在盘子里，知道吧？它上面那个麻溜不胎，知道吧？这个蟹棒的丸儿还挺好吃啊，就鱼丸里面有蟹棒，
俩合到一块儿了啊。鸡蛋，这个鸡蛋绝对不要连壳煮啊，知道吧？上面有几把吧。我感觉多涮点这个无肠肉还有鸡蛋挺不错的啊，是不是兄弟们？这个无肠肉就吃吧。鸭血，兄弟们，我感觉还得15块钱一位，值不值啊？赶紧吃一回不这块儿啊！这吃真爱吃这玩意儿了，这第2盘了，这一盘干了了，全部照料。走了，兄弟们，这15块钱吃太爽了，老饱了，真挺爽。行了，兄弟们，咱点赞、投币、3连支持，谢谢，点点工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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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